眼前这位广东靓仔居然要进入沙漠钓鱼，一人一狗不带任何食物挑战1个星期。前面也有个很大的湖啊，但是是咸水湖，它没法钓鱼，我们还得深入沙漠20公里才行。接下来我将不再低调，好吗，兄弟们？他此行目的地位于内蒙古西北方向塔塔拉无人区。据当地游牧民族兄弟提供的线索，在沙漠中心有一个天然的泉源，几百年来从未干枯，湖里的大鱼肯定也不少，是一个与世隔绝的世外桃源。那么这一次广东靓仔是否能够钓到大鱼，并且完成挑战呢？让我们拭目以待。一到达目的地，靓仔便环视四周，准备探索一番。就在这时，主播大黄却遭到飞鸟袭击。大黄，估计那边有鸟窝，于是靓仔便打消了四处逛的念头，以免惊扰的这里栖息的动物。在这种人烟罕至的地方，首要任务就是帐篷搭好。周边的小动物看这屌毛没有其他举动，也纷纷放低了警惕。考虑到没带食物，休息片刻，靓仔便马不停蹄地开始搭钓台。就在这时，发现湖里到处在炸水，整个湖都在炸。鱼情这么好，靓仔也明白本次挑战会变得没那么艰难，此时也顾不上打窝了，直接架好装备开干，抛下去第一竿就中鱼了。紧接着第2竿就来了一条大家伙，幸福来得太突然，顿时让靓仔得意忘形。果然不出意外，那么意外就来了。跑了吗？跑了。然后又陆续上了几条，靓仔顿时笑开了花。谁能想到在沙漠中间居然隐藏着一个宝藏钓点？然后他一直钓，一直笑，跟大傻子一样。不知道怎么去说这件事情。也许只有钓鱼人才能体会他内心的喜悦吧。这一晚他吃得很丰盛。第2天，主播大黄带着摄影师四处探索，寻找信号源。小动物看见他们也跑得比兔子还快，气得主播大黄骂骂咧咧。翻过沙漠，他们来到了一座建筑旁，探索一番，从地上的羊粪判断，应该是游牧民族留下来的。因为此时处于5、6月份，大草原还没长出来，所以他们都暂时迁移了。意识到是私人领地，靓仔便没过多停留。往回走时，发现湖边来了很多骆驼，吓得主播丢下摄影师就跑。大黄被吓跑了，是吧？这也在情理之中，毕竟主播只有1条，摄影师可以再请。由于在资源的加持下，靓仔白天钓小鱼，晚上钓大鱼。不是大哥，不是这样子的，大哥。这个小老弟又让他安全度过了几天。这么暴躁的鱼情，就连小编都跟着眼红起来。我认为野钓无大事，资源为王，对吧？话又说回来，这种环境不仅有可爱的小动物，同时在暗处可能还潜藏着大型掠食性动物。话音刚落，只见一声狼嚎，吓得靓仔一激灵。那是狼叫吗？连忙收竿，躲进帐篷里。就连主播大黄都跟着紧张起来。万幸他们又安全地度过了一晚。从摄影师憔悴的表情来看，应该昨晚被吓得不轻，于是便把怨气发在布谷鸟身上。你妹！祸不单行，靓仔正准备开启新的一天垂钓，却惨遭沙尘暴袭击，把装备都吹跑了，也把帐篷给掀翻了。前面全部是沙尘暴，然后这太阳，白色的太阳，你们见过吗？你看这沙子都是吹得嘎嘎嘎的响。无论怎么样，我们也不要被恶劣的天气所影响到心情。至少今天我们看到了白色的太阳，也听到了沙子的声音，对不对？不管怎么样，这位广东来的靓仔心态还是很乐观的。不知不觉，他在沙漠中也成功度过了1个星期。兄弟们，我觉得我也是时候离开这里了。鱼情虽好，但考虑这里是沙漠里的生命之泉，靓仔便不想过多打扰。听当地人说，每年夏季来临，湖里的睡莲盛开之时，迁徙归来的天鹅以及其他候鸟都会回到这片土地栖息。靓仔经过几天的垂钓，也发现湖水偏黑，水质存在一定程度的污染，于是便托朋友从200公里之外搞来了一些能够净化水质的鱼苗。沙漠的冬天很漫长，也希望能给这里的动物及鸟类提供源源不断的食物储备。当地蒙族兄弟让这位远方来的客人往湖里倒2瓶牛奶，说能给他带来好运。临行前清理了世人留下来的痕迹，让这片土地回归本来的模样。
当他遨游天际，张开双手时，仿佛能看见他拥抱梦想的模样。让我们共同期待他接下来的征程吧。